烧干。日本的类似中药胡椒那个，试试看。猪肉面嘛，干的还是湿的？半干半湿，微汤，会辣吗？不会辣，气干外辣，跟意大利乌龙，没有加什么？就把那个蛤蜊壳就弄掉，那不就会有酒味？应该还好，刚热一下来，应该没有。就变成那个海鲜番茄乌龙面，好吃哦。用这个，我讲，应该是变干的。吃哦。你选吗？我选。你猜我加几片起司5片。 ？6片。这样吗？爆更多了。然后我想说什么？有点黏液啊。对啊，你全部加完了？因为我喝原本汤比较没什么味道。你全部加完了？因为它那个你汤底是什么？番茄。
罗宋汤加刚剩下蛤蜊汤啊。蛤蜊汤不是有酒？对啊，这样加起来不错。它好像也没什么酒味。海鲜味道蛮浓的。加洛神花的，你说刚刚蜂糖的加味什么？对，加洛神。洛神花取代柠檬汁。超怪。洛神花是无酒精吗？嗯。最贵的东西。最贵的东西是什么？乱录啊？看什么？什么？啊？眼神大，就大很多啊。吃看。炒到有点锅巴，当然可以。可是你不是说这个会刮盘？这个还好。啊！太大声了。哦。锅子坏掉。你这是什么白兰地？对。不甜的白兰地。其实很香哎。它虽然很不咸，但很香。就是很适合宵夜的味道。哦，这样好了。啊，我觉得你家青味粉刚刚好，比较好吃。对啊。你可以喝一口吗？等一下，这个有点。太浓。好，可以哦。这颜色比较深，加白兰地。你这样用蜂糖？对啊。你上次第一杯是加什么？威士忌。